哪儿去啊？这就我，我就猫。这该死的胜负欲！前两天老附近见他们邻居，然后带着大金毛遛弯，挺威风。这家伙今儿自己带个猫出来，在村里遛上了。停！走，还行。行。这了这。不心动啊，你可是成了你们村里第一个遛猫的人了。你稳的一匹呀、啊、真稳。他可走，带你找大金毛。走，这怎么还在草丛里闻呢？这要尿泡啊，这是要也做个记号。是呀，好玩吗？行，走，过来。他真听话，倒是跟狗一样。往村里看，别踩水啊！别踩水啊！往这边走吧，那边走。都行。我和你来到了小溪旁。你可别唱了，你。呀！你看人遛狗，我遛猫。是啊，我这个真听话。嗯。来车了，我怎么听着在车里？前面有水，前面有水，咱去吧。咱从这把还绕回来吧。你干嘛呀？去采水啊！走吧，走吧，行，走吧，走吧。怎么了？找着家了。叫啥呀？找着家了。找着家了。跟着我俩呢，还能把你丢了呀？咋了？你找着家了？找啥？走走走。怎么了？啊！反应过来了，这哪儿？我刚刚是，我问问他。啊，他要门卡。你咋了的？找不着家了？找着家了？从来没有出过这么远的门。找不着家了。真是找不着家了，还是走累了？撒了娇了，还是？嗯、下来啊！下来。知道了。你是小跑的。嗯，认识啦。对，就是、嗯、就是这儿，就是这儿，就是这儿。回家吧，回家，走。过来啊！这蚊子咬了我好几个包，咬了我好几个包呢。爹，走了，回来。它怎么跟狗一样呀、啊？你要尿啊？是怎么回事啊？行，走了，走了，回来，回来。回来哪儿啊？不进门儿，回来。他还要玩。你上哪儿去啊？都得转转。啊，哪儿都想转转。哟，开着小三轮带你搁村里转转呀、啊？行吧，让老父亲开着小电三轮带你在院里转，村里头整个村转一下子，行吗？走，回来回来。我咋觉得他听懂了呢？走走走。大门出发了。听懂了吧？他要坐三轮了。你先看这个能坐呗。行，这坐的挺好。
没问题，在后边坐着，就这儿看那儿看看，挺得。这我感觉像拉猪。刚刚家后头就是一个小山，过去带弟儿哥玩会儿啊。小山。嗯，小山。啊，小山。咱上不去。咱上不去啊。上不去。是啊，我觉得小山的马力挺大的。有羊。姐，这是你。弟儿哥这眼神，什么玩意儿叫呢？小羊，弟儿哥，你管这叫小羊？你看那个山上那个羊在那一直站着，这是个什么玩意儿？嗯，是啊，谁家的鸡呀？鸡啊？哦，不是我，你要去亲戚吗？哇，山蚊太多了。一下车咬一腿包，孩子们受不了，回去了，回去了。对，爸爸认识路呀。回去吧，热死了，快。热不热？热。不能上床，得给他擦擦脚。快点。嗯。热死了，奶奶。消耗了巨大的能量，给我弟儿哥补补。赶紧喝点冰凉。真的是运动有助于排泄嘛，丢个溜一圈回来就拉了。这个是我家唯一一个会埋屎的猫，我还有张法棍，张法棍也会。